生命中总是要有一些精彩的东西，就是做不可能做的事情。然后再转，它的空间就出来了。再来，身体就像种子一样，就是说你要落下那个种子，它从你的尾椎开始发芽，你就要尽你的力量，你尽可能去把你的身体打开。到一个阶段，它是需要时间来滋润它。那时间到了，你自然你就慢慢就丰富起来。整个背出去一点。传统是蛮重要的，就是很亲的那种感觉，人跟人的关系还有跟土地的关系都结合在一起。我为什么会做教？其实那种很深的那种土地感情。就是会一直在你潜意识里面。我就很爱跳，我想跳出不一样的舞蹈。我自己感觉我心中有我自己想要的舞蹈。你如果是享受海洋，你透入海洋，你的胸怀会开阔，你的思想会坦荡荡。这里是台湾的第一个远洋渔港。50年前我就在这个地方，我出去打拼。我们今天的渔村，你看船都没有了，外面没有渔场，因为我们的下一代不肯再过那种海上的生活了。那么这个渔村空在这里干什么？我觉得就是渔村要转型。这个是民间美术号，船主把它满船呢布置成一个美术馆，摆了很多民间的美术品。这里有人对海洋文化有兴趣的，我就来做志工，做解说员。这一路我希望我的附加价值回馈到我当年从这里出去的地方。蔡新阳是一个很奇怪的人。其实我觉得入围格莱美这个事情还蛮神奇的，我自己常会觉得，怎么去形容这个事情？入围之前的前2年，其实我本来已经想要退出这个行业。那到了美国的颁奖的现场，我才发现说，得奖者的技术人员其实他们很珍贵，他们都是50、60岁白头发的，很值得尊敬的一些前辈。所以我回来我就决定了，是不是以后有机会可以变成老师傅？我做到60岁、70岁还是继续做唱片。每个设计师都有他的设计的路线。我自己在台湾做设计的，我自己路线还蛮喜欢去讲这块土地里面的一些我觉得很有美感的一些环境。这个很棒的地方都在我们的周遭，那应该好好去享受一下。其实我跟很多人一样，是很边缘的角落，可是上帝要丢礼物下来的时候，我是丢到角落里面。它其实就是我内心的一个状态，因为在2年前啊，它还没长大，它现在已经长脚站起来了，可是还是没有手。这个的意象其实就是那个寺庙的那个上面的几年的意象，就是会有龙。那这一个就是那个凤梨，供桌那种凤梨啊。那对我来讲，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很特有的文化，可能台湾人自己想出来的吧。
他在英国的时候，现场真的是跟观众互动，然后那个观众就会穿新娘的衣服走上台。我会接这个 case 也是因为他跳的是跟台湾的文化有关联，因为他是跳结婚的习俗，所以我也蛮欣赏的。我试着从台湾的历史里面找到我想要创作的元素，比如说台湾早期的棉被的花，然后台湾的庙宇。那如果能够好好的把这样的文化知识用自己的创作手法去表现，那你所创造出来的创作呢，它都是能够具有代表台湾的国际观的台湾时尚文化，或者是所谓的新的台湾风格。我喜欢从台湾的文化截取创作的元素。我是 Jasper 黄家祥。你在拍我吗？你是很珍惜。新闻插报：本台特别记者兴趣独家采访乌白来消息。大寮包公庙消息，修理我嘛是兴趣，兴趣是袂放，就爱变啊，就爱白啊，所以你爱做拢袂忝。我什么过袂过啦？因为迄阵你学师啊，客人就比较不会去认同你的技术嘛，还是来了有讲什么生活的压力跟生命的尊严哪一个重要？比学师无什么尊严，你知道吗？嘿啊，第一时阵较郁卒啊，但是也还好呢。而且咱爸说，过程不重要，过程不重要。唔要紧，我刷点来啉一下咖啡，我就爽。一定是安尼啊！人活着为什么呢？就是要喝咖啡啊！你在拍我吗？人生啊！其实吼，我是戏白卡吼，徛久吼，皮无就养手徛迄种的。啊，电台玩的尺寸很大，拄啊，迄白目的个性，拄啊有迄空间，互你去发挥，互你去表演。起码艰苦不要紧，我有一个希望在那边，我有一个快乐在那边。我知道我的啥又很简单，也不会很困难的。哎呀，安尼就好啊嘛。当然，个性应该是讲愈困难的时阵哦，大家愈团结。我是黄景珍，我会飞。传统跟现代其实是来自于你对生活跟知识的体验。我想要用现代艺术的概念重新去诠释我们的传统风筝，让我们现在所谓的风筝能够带到国际舞台上去，透过风筝去介绍台湾。地下乐团，好黑，摇滚音乐，摇滚。其实台湾有很多很好的音乐，但是无法度像一般的主流公司像 artist 的操作变成明星啊，但是就好听一些这块土地的声音嘛。不过很多的创意都是来自于蔡奇亚的。我们台湾人要走出去，让世界上的人都喜欢我。欧佩拉底它本身这个戏到现在还不成为剧种，所有的可能性都可以在欧佩拉底里面融合。基特洛伊是一种对土地情感的一种舒展。上美的所在就是咱的故乡。希望这个所在人都过快乐，知伊要爱啥，把这个所在做好，敢若天堂。我喜欢随性的、很自由的行走，用自己的眼睛透过观景窗去看这个世界，看人的生活。人跟环境是没办法分开的，越来越觉得说啊，那个美好生活环境是这么的重要。我现在一直努力在学修老虎墙，只要有做就是会有收获。回澎将近10年，获得好多东西。台湾违建其实是很有机会的东西，我们要去接纳大家很诟病的，然后重新思考要怎么样让它一方面又更好看，一方面又满足这种需求，而不是说一昧的回避这个问题，只做漂亮的建筑本身。我们这一代做建筑人或者做艺术人，应该要思考说，我们要做出什么样的东西才是真正符合